大脚妹。哎，胃好差。今天是我们名师课堂哦，名师一线直播间，今天是咱们的王老师。大家好。你怎么这么好玩啊？你还说 hello。你这样可勇敢了。所以今天练腿的时候、练胯的时候，不能喊，不能叫，可以吗？我尽量控制它。嗯，行。刚才在一层十一教室，你给他扔到一层十一教室也行，他学会发了。放松，放松，放松，对，我了啊。Hello， 欢迎大家来到直播间。新来到直播间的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我们好艺考名师一线直播间再次回归啊，再次回归。今天是咱们的阮开老师王老师带着咱们的小朋友在这里压脚背。今天主要的内容呢，就是脚背、膝盖，然后了前后韧带，前后韧带，然后大胯小胯的软度。练习。嗯。是，这儿。这块。对，会有它挤的吧？这样，这样的话你就会好一些。欢迎大家来到咱们的直播间，大家可以给我们点点赞，分享一下。嗨，杜某阳，欢迎大家来到咱们的直播间，好艺考名师一线直播间，王老师软开专家，王老师的一个名师课堂，大家可以给我们点点赞，分享一下直播间，有什么问题大家可以扣在公屏上，大家聊一聊。你现在你看，你大脚背这儿不出来，然后你想绷的话，你这足底筋不会有力量，所以你要多练习，所以要多压，自己多压，平时的练习也要多练习。他今天表现特别坚强，要平时的话这样他就该喊了。你今天的任务就是不喊，也不哭，就是开心，就是笑。应该是能做到，是吧？你要有偶像包袱呀。欢迎大家来到咱们的直播间，好艺考名师一线直播间。今天是咱们的阮开老师王老师和咱们这个十一岁的小男孩儿给大家带来的一场直播。叫关俊熙的。哦，关俊熙，那你们家人都喊你什么？关关、俊俊、熙熙、小五。哦，希望你成为一个舞蹈家。那你肯定能，肯定能成为一个舞蹈家。这怎么是一对一啊？是的，小课有女生吗？有，只不过咱们今天播的名师课堂呢，是咱们的王老师带着咱们小五的一个一对一的课堂。然后咱们有其他的。嗯，你说。老师叫关键师就可以了。好，可以。关俊熙。西西，这名字不错。咱们女生班在附近啊，在隔壁。然后今天主要是播的名师课堂是王老师，王老师是咱们的名师哦。加油加油！好的，刚开播吗？是的，才开播几分钟。大家可以先给我们直播间点点赞啊，先点点赞，分享一下。分享一下我们的直播间，让更多喜欢舞蹈的、热爱舞蹈的往咱们直播间里进一进。圆圆老师呢？哪个圆圆老师？要把它整个都压开。
谢谢关注。这是男孩吗？是，这肯定是男孩啊，还是帅气的男孩。大家可以先给我们直播间点点赞啊，点点赞，分享一下直播间，看看今天最高的人数能到达多少。然后咱们是5:30到6:30是咱们的这个名师课堂，然后6:30到7:30呢是咱们谭校长的一个院校规划。有没有练习小跨的好办法？小胯的练习呢，主要是你在你的大胯，你如果大胯呢慢慢练习开了以后了，在小胯，在大胯的基础上再练习小胯就会好一些。这是其二呢，你的小胯的外旋度、外转度，也就是说你的这个球窝的这块的外开的这种转度要有。是的。听到了吗，桃子？可以看一下我们老师具体是怎么做的啊。平时呢，你的这一块，也就是你的球窝这块要转开，往地面上贴到，然后膝盖去顶地。在这个基础上，好，来拍屁股。可以边上放两块砖，放在你的膝盖上。是的。膝盖去顶住的。啊，膝盖顶住砖不能起，对，好，把小胯往起抬，落，屁股要记住，屁股要收紧，要包住你的尾骨，往上顶，抬，顶，落，就重复的这样做。还有一个呢，就是趴下的小胯。胯根去，把你的胯根这一块去贴地，要去贴到，然后你的双脚呢去颤，打颤，这样去颤。这个孩子呢也是小胯不是很开，所以他呢这会儿可能还看不出来，一会儿你看通过大胯的练习再进行小胯练习的时候，他就会开很多。是的。好的，桃子你听到了吗？咱们王老师刚刚给解决了办法啊。给了解决办法，咱们可以跟着一起练起来。谢谢关注，谢谢大家，可以给我们直播间点点赞啊，点点赞，分享一下，然后让咱们的人气往上走一走。谢谢，谢谢桃子送的小心心，谢谢。不客气，不客气。谢谢大家的点赞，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啊，赞赞不停，人气走走。对，脚底肌。谢谢大家的点赞。延伸出去。大家有什么不懂的问题呢？也可以扣在咱们的公屏上啊，扣在公屏上。高。这个男孩还是蛮高的。小柯 ，Hello， 你好，小柯，我记得你的名字。精气神啊，好。小柯，咱们可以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哦，左上角头像点一点。然后呢，我让我们专业的老师跟您详细的联系，好吗，小柯？咱们暂停了啊、哦，咱们暂不停，点点赞呗，点点赞，人气走走。27个人怎么能行呢？谢谢谢谢点赞，谢谢谢谢西瓜汁的关注。3、4、5、抓7、8，要使劲抓啊！二，膝盖都能动。4、5、6、7，把后背练起来。3、2、3、4，这会很酸，但是一定坚持。7、8、4、2、3、4、5、6，你的足底肌群。谢谢谢谢爱在西元前的关注。3、4、5、6、7、8、2。男生也要练脚背吗？当然了，男生也要练的。8、3、2、3、4、5。大自然的使者，咱们家是有小男孩吗？小男孩在学习舞蹈对吗？6、7、8。谢谢点赞，大家可以给我们直播间点点赞啊，人气再往下掉，咱们人气再往上上一上，人气走一走，好吗，直播间的朋友们，来走，
一，二，你像他们考这个附中的话，他们需要比如说一些软度啊，这些都是要考的，所以说脚背的练习也是非常重要的啊。谢谢琪琪宝贝的关注，谢谢。八三二三四推，谢谢谢谢分享，大家可以分享一下我们的直播间，点点赞啊，点点赞，分享一下直播间，让更多热爱舞蹈的、喜欢舞蹈的往咱们直播间里进一进。推送。没关系，没关系，你只要做到了就能看到，你的墨刷使劲儿就能看到，足以及时发现，这是所有练习就是肩膀的。对，对，脖子往出看，对，腰再立直，对，很好看啊！你看这样多好，眼睛再睁开，帅哥就有帅哥的样子，就是，帅哥，对，精气神要出来，绷住啊！坚持住，好，勾脚，再勾，好，双腿全。今晚就一个男孩吗？是的，今晚是咱们名师一线直播间，是咱们王老师，阮开老师，王老师，然后呢给他上的一个一对一的小课，所以说今晚就一个男孩。用户已注销，你是不是老来我们的直播间呀？感觉你对我们直播间很熟悉的样子，咱们好久没播了，好久没播，重新开播呗，重新开播，未来我们还会一直坚持的去播这个。一五一，十五一。上一个暑假就常在了啊。因为我看到您这个名字很熟悉，总感觉您是发过这些评论的。一个男孩太好了，这样我就可以专心看了。是的，咱们名师课堂呢，都是一般是一个男孩或者两个男孩，然后一个女孩或者两个男孩，这样最多我们播的时候也就三个男孩，这样的话让大家看的可以更加仔细一些。全腿踹啊，抓死，抓起来踹啊！一，蹬腿是干啥的？练习。来，再来。练习，不管是他们的脚背也好，还是他们的大胯、小胯、腿这些部位啊。四，五。大家有什么不懂的问题，大家可以扣在咱们的公屏上，大家来聊一聊天，也可以左上角头像，咱们点一点左上角头像。这个地方哦，左上角头像点一点，我们会有专业的老师跟您讲解，好吗？谢谢关注，谢谢，谢谢大家的关注，大家可以给我们点点赞吗？点点赞，分享一下直播间，让更多热爱舞蹈的、喜欢舞蹈的往直播间里进一进，看看咱们今天的人气最高能到达多少。今晚软开吗？是的。咱们这个名师课堂今天阮开老师王老师给小谷上的一节是阮开的一对一的小课，然后呢今天是腿呀，然后呢脚这些。欢迎大家来到咱们的直播间，好艺考名师一线直播间。今天是由咱们的阮开老师王老师来给大家上的一节阮开的直播课啊，谢谢点赞，谢谢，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啊，赞赞不停，人气走走。三四，有什么想了解咱们好艺考问题的，大家可以扣在咱们的公屏上。八一二三四五六，三十一人，咱们继续走哦，继续走，嘿嘿，赞赞不停，人气走走，谢谢一往无前的点赞，谢谢你。好，起，换腿，大家有什么小艺考的问题，大家扣在咱们的公屏上，大家来聊一聊天。一，二。有没有咱们的粉丝？
认识王老师的，或者说家长，有吗？嗯，七外开又开，八对，一定要把这撑开。二呀，二养成习惯，对。三四五。谢谢一往无前的点赞啊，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赞赞不停，人气走走。三，上次直播看女生了，是的，今天上午咱们也直播了啊，上午也直播了。四，今天是播咱们的男生。六，名师课堂阮开老师，王老师。八，大家有什么关于这个男孩基本功怎么样？你看看呀，你看看，你觉得他怎么样？零基础的开始训练的。零基础开始训练的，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大家可以蹲守我们的直播间，看看他的变化。不知道大家认不认识，像可旭呀，然后还有那个龙思凯他们，有经常在咱们直播间的吗？经常在咱们直播间应该会认识他俩，他们两个的功算是非常的不错的。但是所有的功都是需要一点点练出来的嘛，看看他们的变化。有很多人看了那个可旭啊，用户已注销，你看你知道是吗？其实可旭的功进步了很多的。可旭之前有直播过他的阮开课堂，课堂的也有播过他，然后那个名师课堂也有播过他，他的进步是非常的大的，就是像直播间的朋友们都会说的一些。谢谢点赞，谢谢。这孩儿有比例，当然啦，嘿嘿，这个小男孩长得还是蛮高的，叫什么？小谷，关锦熙哦，小关。他还回答直播间的朋友们，看过好多次了呀。你是广州的吗？我不是广州的，我是河北的，河北邯郸。有我的老乡吗？我的老乡给我点个赞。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三四，记住一定要绷住。八三二三四五六七八，三四五六七。你也是河北邯郸的吗？老乡你好，给我点个关注，老乡。那边在哭什么？那边也在上阮开的课堂。灯柱贴住。那边也在上阮开的课堂。哦，河北雄安新区的是吗？雄安新区现在是不是发展的比较好一些？到时候我也去咱们这边去看看，什么时候轮到这边哭？他是不会哭的，他是不会哭的。我们在开播前已经商量好了，他绝对不会哭，他要把最好的一面展现出来。啊，好。没事儿。三四六七八，立住，立住，立住，对。蹬住，后膝太阳。谢谢点赞，谢谢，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哦，赞赞不停，人气走走。他还是蛮坚强的。双立起来，立腰，提高，正胯，正胯再开。你能行吗？他能行。现在帅哥能不能下去树杈？你看呢，这不明摆着能下去吗？多厉害呀，你瞅瞅，面不改色心不跳，这树杈嗷就下去了。他在把身体激活的大腿肌肉激活了以后了，我才看见轻松一些。对，还绷着有点紧，有点疼是吗？还能坚持吗？别漏气啊，别露怯啊，把最帅的一面展现出来。刚刚没下呢啊，我才看见你的，刚光顾着看帅哥了。是的，你看多棒呀。谢谢大家的点赞啊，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往前面，再往前面。46人哦，咱们赞赞不停，人气再往上走走。
新进来咱们直播间的朋友们可以稍作停留啊，咱们是好艺考名师一线直播间，今天是由咱们的阮开老师王老师带着咱们小帅哥的一场一对一的名师课堂，名师课堂，谢谢点赞，谢谢。大家有什么问题，大家可以扣在公屏上，大家聊聊天，一起唠一唠。明天早上播吗？播，用户已注销，明天早上来看我们直播好吗？咱们相约，相约酒吧，相约明天早上。明天早上是课堂的一个直播。哎呀，认识小关，你是谁呀？你是我们的学员吗？一对一多长时间？他们这边一节课是一个半小时。谢谢谢谢返璞归真送出的小心心。还是我来播吗？不是的，明天早上不是我播，明天下午是我播，明天下午，明天早上是一个帅哥来给大家直播，播的是课堂。谢谢谢谢一往无前送出的粉丝灯牌，谢谢关注，大家可以给我们点点赞啊，点点赞。是的，能抢到王老师的小课是很幸福的，王老师是非常厉害的一个老师。欢迎大家进到咱们的直播间，好艺考名师一线直播间。今天是阮开老师王老师，然后带着咱们的小关来给大家上的一个一对一的名师课堂直播课。悟觉你来了，上午有个男的直播了，是的，那个也是咱们的主播啊，那个也是咱们的主播，对，他主要是播一些课堂，然后呢会在早上直播，大家如果有想看课堂的话可以蹲守住他的直播啊，有想看课堂的可以明天早上蹲守他的直播间，然后呢是在早上的十点十分哦，明天早上相约明早。进步才行，天很好，好孩子啊，这次不错啊，对，谢谢谢谢谢谢分享。小关学了多久了？小关他是一开始来的时候是一个没有基础的孩子，现在你看到他的功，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他的进步是蛮大的。谢谢点赞，谢谢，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啊，赞赞不停，人气走走，看看今天能不能突破一下。其实今天人气，其实我觉得还可以，因为之前一直好几天没播嘛，好几天没播，训练吃很多苦，当然啦。要不是现在在直播，他肯定，我猜他已经在嚎叫了。面对直播，他要有一个偶像包袱，面不改色，心不跳。注意膝盖啊，注意膝盖不能弯啊。二，贴住。三。像他们这么小的小孩，吃就是练成这样，我觉得每天坚持，然后每天努力，我觉得是很厉害的。老师很佩服他们这些小孩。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啊！点点赞，点点赞。今天我能看到的最高人数好像是55人。你很棒啊！对，再来，很好啊。那是相当的棒。行。相当给面子。嗯。对，尽量去抓前面这个。谢谢谢谢晨晨的关注，大家没有点关注的可以点个关注。有什么小艺考的问题不懂的，大家可以扣在公屏上。今晚开胯吗？今晚主要练的是他的腿部，然后还有他的一个脚背，因为今天的话这个小关有点不舒服，所以说可能他的训练强度没有那么的大。谢谢谢谢 MS 王的关注，谢谢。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啊，人气再往下掉。谢谢谢谢悟觉送出的粉丝灯牌，谢谢，欢迎大家来到咱们的直播间，好艺考名师一线直播间。今天是由咱们的王老师阮开老师王老师
带着小关来给咱们进行的一个名师课堂的直播。这是我们的王老师哦，小西。王老师好，你好，你是咱们这儿的学员吗？世界和平，你的愿望还怪大的，伟大的愿望。这是弟弟还是妹妹？这是弟弟，他长得有些秀气，但是他是男生，他很帅，比例很不，比例很好，大家可以看到他的比例。二、三、四、太秀气了。八、三、二、三、四。咱们这边女生长得是漂亮，然后男生呢长得也帅气。四、五、六、七、八。今天是我第一天播他，没想到他这么给面儿。太让我惊讶了，五官长得好好，谢谢。六、七、八、三、二、三、四。胡图图这个学院集训了多久？我没太听清楚小西的意思，小西你可以再说一下吗？他腿好长，当然了，他的比例很不错。刚刚评论区就有说扣他的比例不错的，我也这么觉得。谢谢大家的点赞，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啊！赞赞不停，人气走走。撑住，五、六、七、八、三、二、三，膝盖使劲蹬蹬，努力去蹬，对，贴住了，努力去蹬，把这贴往前送。对，王老师好好培养他。那当然了，咱们这边每一个小孩，老师都是会好好的培养的。你是不是新来的粉丝？世界和平，有没有看过我的直播？胡图图这个学员集训了多久？今年考上了北五附中，真棒啊！因为我是一个新来的主播老师，可能我不太认识这个学员，但是我觉得他能考上北五附中，他肯定是很厉害的一个学员。三、四、五、六、七、八，落地七、四、五。你是他的朋友吗？同学吗？小西。六、七、八，二、二、三、四、六、七，落地三、二、三、四。六七四二三四五六七八，贴住。希望他未来能变得和金星老师一样优秀，谢谢。金星老师是很厉害的舞蹈老师，舞蹈的一个非常有成就的一个老师吧。我也希望我们小关能考得很好，未来能成为很优秀的老师，我也这么希望。加油，小关！你能行，我给你加油。你可以的。下面腿伸直。比例真的好，谢谢谢谢。这是在干嘛呀？这是在压他的脚背和腿。第二呢，压他的跟腱。哦。是的，这一块的，还有他的胯根要给他断开，让他能知道啊，这样切胯根完了以后，他知道他的那个双腿是正面的，胯根落地。你要坚持，瘦。我先回去了，拜拜。加油，好的。我转达给他，加油。甭讲，你没问题啊。你没问题。这样他下树杈的时候，他的胯根是正的。老师不行啊！坚持一下啊，宝贝。我知道你很难受，坚持一下啊。小关加油！是的，小关一定会加油的。夸奖夸奖。来，给我腿抬起来，那个抬起来。你看，我现在很轻松，很绷脚，压住，很轻松就给你压下去。而且也不疼，是吧？谢谢大家的点赞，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哦。现在是69人，跟我的预期目标还差1人，谁能给我把那1个人找过来？哦，过来了，欢迎你，欢迎大家来到咱们的直播间，好艺考名师一线直播间。今天是由咱们的软开老师王老师给大家上了一个软开的一个直播啊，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扣在咱们的公屏上，大家聊聊天。小培乐，你来了，小培乐。小培乐怎么这么熟悉啊？小培乐是咱们这儿的学员。啊。
谢谢点赞，谢谢。咱们赞赞不停，人气走走。谢谢，谢谢四一的关注，谢谢 M A N D I 的关注。谢谢，谢谢是蕊蕊啊的关注，谢谢。你是我的老乡。谢谢关注，谢谢。大家家里有没有学舞蹈的小宝贝儿？有学舞蹈的孩子吗？有学舞蹈的话，大家可以一起探讨一下。大家有什么关于小艺考的问题，大家也可以扣在咱们的公屏上啊，扣在公屏上。你女儿是学舞蹈的是吗？来呀，卢思凯。等会儿还要上灯呢。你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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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可帅！快看我们的卢思凯，你看多帅呀！下课了吗？等下，你抽了快一个小时。拜拜，跟我们小帅哥走了，龙少，他这个名字确实很像那种偶像剧的名字，偶像剧男主的名字。这边还可以的，脚步脚步，咱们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哦，逐梦前行的脚步，逐梦前行的脚步，咱们左上角头像点一点，然后呢咨询一下，我们会有专业的老师跟您详细的联系。在哪里？北京市朝阳区，北京市朝阳区。谢谢，谢谢美丽宝贝儿的关注。哥哥，留着啊。旁边小哥哥不练吗？旁边小哥哥都下课了啊。好，光脚推。旁边小哥哥龙哥，小龙已经下课了，他现在要去吃饭，然后准备上晚工。他长得帅吗？刚刚直播前我就说到龙哥，这边学的是什么？这边的话，咱们这边有民间舞、现代舞，然后芭蕾很多，软开。然后咱们这边是小艺考，咱们宝贝儿多大了呀？逐梦前行的脚步，咱们孩子多大了？女儿多大了？他们是准备考附中的小孩儿。晚工的话，应该是7:30到8:30。十岁的话是4年级对吧？是3年级。咱们4年级的话就可以试考芭蕾了，然后5年级主考芭蕾，试考中国舞，6年级主考中国舞，五年级咱们是主考芭蕾，试考中国舞。所以说5年级备考年一定要抓点紧啊！如果想要走小艺考的话，一定要抓紧了脚步。龙少变化挺大的，是的，我特别的喜欢他。女儿学的是拉丁，打算走小艺考吗？打算走小艺考吗？脚步，你像咱们直播的这个小男孩，他是刚开始来的时候是无基础的，然后现在也是在啊，走可以的。脚步，咱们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好吗？脚步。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咨询一下，我们会有专业的老师跟您详细的联系的。脚步，我们会有专业的老师跟您详细联系，好吗？脚步，想看女生，咱们主要播的是名师课堂嘛，咱们王老师，好的，脚步，我马上联系老师联系您啊。想看女生，咱们主要是名师，咱们这一节课播的是这个。名师的课堂，然后呢咱们的王老师软开名师，所以说咱们今天是看到王老师啊。鱼仔要是想看女生的话，咱们可以明天早上我们会有女生的一个直播哦。没关系的，脚步，咱们你看咱们现在直播的这个小男孩，他就是没有基础的，一开始来的时候没有基础。坚持住，小关坚持住，小关不能。谢谢谢谢裴乐老师。后面的砖是垫在这边，垫在这边啊，垫在膝盖。
下课有回拨吗？后面的砖垫在膝盖哦，膝盖。哦，自学的是吗？其实自学的他要是走一些比较像小艺考的话，还是需要一些专业的一些老师的指导，因为小艺考其实看的是比较严格的，现在的小艺考。然后呢，如果说有专业老师的指导，他的进步是非常大的，软度是还是比较好。真的吗？我们现在非常喜欢软度好的小孩，因为软度这种东西是比较难去练习到的啊。软度好练吗，王老师？软度的话呢，那个根据孩子的条件，有些孩子天生软的话，他练起来就比较好，他所需要的就是力量，还有他的那这种那个质感。软度硬的孩子呢，咱们就先解决他的软开度，然后呢再去追求这些质感，还有那个肌肉的发力力量这些方面。是的，所以说脚步咱们软度比较好，然后现在又是五年级，其实可以抓紧了。五年级的话咱们就是备考年了嘛，然后有很多孩子他们都去考试了，所以说如果想要走的话就是一定要抓紧。是老师吗？是。咱们现在面前的这个老师呢是冉开老师，王老师。这是我们的冉开老师，王老师。我也是老师。像咱们刚刚那个小孩，他是十一岁，他已经就是有点天生硬的这种孩子。完了以后了呢，他就后天的努力，你看这也就是训练了，也就有一个月了，有一个月了啊，也就一个月了，就已经一个月。假期的时候他来过，但是有时候病呀什么的，零零散散的这种的。然后呢，真正的训练呢，还是从上个星期开始，这才一个星期多一点，进步了非常大啊。有的脚步，咱们还是像刚刚一样，左上角头像好吗？左上角头像，您问一下，我们是有这个东西的。谢谢谢谢分享，那个宝贝儿呢，回来了。谢谢关注，谢谢大家。有什么想了解小艺考问题的，大家可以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左上角头像点点咨询一下，我们会有专业的老师根据孩子的情况详细的跟您做一个沟通和介绍。不客气的脚步，您能私信我们是我们的荣幸。可以撕腿吗？不可以哦。咱们今天练的是一个腿部啊，然后像一个脚背的一个练习，然后强度太大的话，因为像咱们小关同学他今天有点不舒服，所以说可能他的强度没有那么大。后腿砖垫在哪里？垫在膝盖啊。后腿的砖呢放到这儿，孩子这个膝盖就容易这样弯了。对的，那这样的话呢就起不到作用。然后放到这儿呢，它的后腿胯根儿充分的发挥出来，啊，撑住，好，慢慢自己落下来，身体立直，抬头吐气，落地，绷脚，落。我是摄影部的老师，我不是舞蹈老师哦。可以压脚背吗？刚刚压过了。马上十岁了，练中国舞七年。西宝，咱们可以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哦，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咨询一下，我们会有专业的老师根据咱们十岁的这个小宝贝儿没有力度的这个问题，然后呢给到您一个讲解好吗？好吗，新宝？嘿嘿，谢谢你裴乐点了。好的，新宝，谢谢你。有女生吗？有的，只不过咱们今天播的这个名师课堂是王老师的一个小关的一个一对一的一个课堂直播啊。以后，对的，对的，对的。优宝，你说的对，优宝。四。考附中。这是什么舞？他们现在在练的是一个软开哦。可以看看女班是吗？你是想说可以看看女班吗？还有八分钟咱们的直播就要结束了，所以说
咱们就是尽量的不去换班，换班的话可能会引起网络的一个卡顿，所以说尽量咱们是保持一个完美的直播状态。谢谢谢谢。中国舞，嗯，在北京市朝阳区，宝贝。中国舞，嗯，在北京市朝阳区，宝贝，宝贝在北京市朝阳区。五，幺零座，六。北京市朝阳区哦，叫我宝贝，宝贝。他的名字叫叫我宝贝。十一，谢谢谢谢刘纠结同学的关注，谢谢。十三，还有七分钟，咱们的这个名师课堂的直播就要结束了，但是大家千万不要走开，因为会有咱们的美女老师谭校长给到大家一个院校的规划，定校择校的一个规划哦，所以说是很难得的机会，大家可以一直蹲守在我们的直播间。今天还会播吗？会。一会儿下一场直播也是我播，少说话，你可以多说点话。你这个名字，当然可以呀，叫我宝贝，可以的。咱们这边像两年级的小孩都有来这边的，两年级就有来的，所以说。叫我宝贝，你可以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咨询一下，我们会有专业的老师跟您详细的联系。怎么听到哭声了呀？隔壁在压，隔壁在压软开，在压软开，然后呢，不是旁边，是旁边的教室。几点下课？六点半下课，但是六点然后呢我会去一个谭校长的一个直播间定校院校规划哦，大家有关于自己小宝贝儿不知道要不要走小艺考呀，自己小宝贝儿身高体重在小艺考里面算是什么样的一个程度呢，大家都可以蹲守。下一场直播什么时候看，我这场直播完了我就去下一场，给我几分钟让我想想啊，给我三分钟的时间吧，我从这边冲到另一个直播间里去。八，三分钟的时间好吗？脚步。十，嗯，很好，来，都快。分钟，我还大家一个奇迹。谢谢谢谢做蛋糕的小星星。脚步，咱们可以拿小本本记下咱们宝贝儿的身高，还卡吗？直播间的朋友们还卡吗？还卡吗？直播间的朋友们还卡吗？不卡好吗？刚刚评论区刷的全是卡，好卡，好卡，好卡。不考了，好的，不卡了。好的，谢谢，谢谢。刚刚稍微调整了一下咱们的网络。放松，放松，后脚绑。放松，松，松，哎，微笑，微笑，微笑，松，呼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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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谢谢池月的关注，又卡了吗？是又卡了吗？还有两分钟啊，没有就好，还有两分钟咱们的直播就要结束了，但是大家千万不要走开，因为两分钟之三分钟之后吧，给我三分钟的时间，我还大家一个奇迹，三分钟我飞到另一个直播间里给大家直播。另一个直播是咱们的，好快呀，没关系，还有一个小时呢好吗？脚步，三分钟之后等我三分钟，那个直播间一会儿咱们就不卡了，那个直播间是一个谭校长，美女谭校长给大家的一个院校规划，定校择校好吗？定校择校，
还有自己家小宝贝儿适不适合走小艺考呀？走小艺考需要努力哪些方面呀？都可以问到大家啊。还有2分钟哦，所以说大家没有点关注的赶紧给我们点个关注，不然一会儿谭校长直播的时候大家看不到了，好吗？不然一会儿谭校长直播的时候我们看不到了。2、3、4。当然可以啦，脚步，咱们现在直播的这个小宝贝儿就是原本是零基础的，还是这个直播间？是的，还是未来舞者好艺考这场直播间，只不过我会暂时的离开3分钟，所以说大家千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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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走开，一会儿3分钟之后我要再看再直播，我看看有没有直播间现在的朋友们，要给面儿，给我个面子，3分钟之后咱们再次见面。放心，我还会来的。好的，你还来就好。好的，有你真好。我一定要看到你们哦。3。看不到你们，我就在直播间大声哭泣。好的，柠檬水呀，好的，都来，大家都来。帅哥，谢谢谢谢分享，谢谢。这个你女儿最擅长啊。这叫什么横叉？横叉。对。那你们家宝贝儿也不算是零基础呀，你们家小宝贝儿擅长横叉也不算零基础。一般小孩的那个视力后都会先下横叉，但是横叉有一个问题呢，他们下习惯了以后了来坐起来，这个竖叉的时候呢来转竖叉，你就保持这样，加6块砖啊，那还挺不错的。谢谢关注，谢谢风筝的关注。那你女儿不算零基础，脚步，一会儿等到我们谭校长直播的时候，您把您的情况详细的给谭校长说，让咱们谭校长给您做一个定校择校的一个院校规划啊。脚步，咱们谭校长非常的专业。那是必须的，我们小关一定会考得很好，一定未来前途光明，老师真诚的祝愿他，真的。对，可以的，咱们这边有的，脚步，而且现在网络这个交通多发达呀，这个交通，这高铁直接就来了，而且咱们北京市朝阳区算是中间一点的地方，所以说去哪里都方便，可以领着孩子去什么环球影城玩啊，这些都可以。欢乐谷呀，谢谢花拉的关注。柠檬水呀，你也想问是吗？咱们可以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咨询一下好吗？柠檬水呀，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咨询一下，我们会有专业的老师跟您去讲这个事情哦。每一个孩子都是很棒，每个孩子都有这个特长。谢谢，这动作好看，那是这横叉下的。可以，一会儿去。王老师，肚子稍微有一点疼。要上厕所啊？不是，就是。好的，脚步，好的。咱们小关来的时候就有点不舒服，那就躺下了。所以我觉得他能坚持下来这一节课，我觉得很厉害。看看还撑不撑。其实，在直播前呢，小关就有一点点的不舒服，但是他还是坚持的去上了这一节课。所以说，牛，
老师给小关点个赞。肠胃有点不舒服。嗯，一节课多长时间？一节课是一个半小时。雪有的，咱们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好吗？雪，左上角头像点一点，咨询一下，我们会有专业的老师跟您沟通哦。雪，谢谢谢谢大家的关注。雪，记得要点左上角哦。就是趴着躺不会疼的，就是那种。那这样也疼。趴地上疼是吧？啊，都疼。那你这样搭在那个栏杆上，下横叉。不用。哎，你还挺聪明啊。走。走开。哎，松。你得把这儿坐下来，身体立直。对，摆正，脊椎摆正，你屁股别动。对，胯摆正，对。就这样才行。好的好的，脚步雪，咱们可以这里哦，这里左上角，左上角点一点，我们会有专业的老师跟您详细的沟通。好，来再跳二十个横叉，跳，快，速度要快啊，期待回复。 OK， 脚步二。喂喂喂，哎，欢迎大家进到咱们的直播间，好艺考名师一线直播间。然后呢，今天是由咱们的软开老师王老师给大家上的一节软开的课堂，大家有什么关于小艺考的问题，大家可以扣在咱们的公屏上，扣在公屏上哦。还没下课吗？没呢，咱们一节课是一个半小时呢，一节课一个半小时。注意啊，这个王老师看起来好专业，那是必须的，那是必须的。咱们这边的老师都是出身于北五民大的老师，都是非常专业的老师哦，非常专业。谢谢谢谢小明的关注。你到这儿的时候再二次起立，好吗？到这儿的时候二次发力，把它踢上屁股上去。哎，是这样你才有踢上的机会，明白了吗？来啊，走，五六七，走。大家有什么小艺考的问题，大家可以扣在咱们的公屏上。搬旁腿特别好。那您刚刚说您是那个零基础的能学吗？你看你女儿又会下横叉又会搬旁腿，这哪算没基础呀？一会儿您可以把孩子的身高体重什么的都记一下，还有孩子比如说搬旁腿好呀，横叉好呀，这些都可以记一下，一会儿问一下。然后呢换一下，然后让咱们谭校长给您看一下自己孩子应该怎么样练能把其他的地方练得更好。不客气的脚步。还没有结束吗？没有呀。想和小关说拜拜吗？难道？谢谢关注，谢谢。脚背很硬，嗯，一会儿我们那个谭校长会有一些，比如说脚背怎么练习会练得更好的一个方法，你可以问问他，他会给您解答的，嗯。横叉搬旁腿下腰，认识这么多呢，张佳琪，脚背很好，
你的脚背很好吗？张佳琪，你是几？你们家孩子是啊几年级的小孩？你们家孩子？脚背其实不是特别好去练的，脚背需要长时间的去耗，长时间的去练。好一点是吧？你如果要实在感觉一下就硌，你就把它拉开，把那小谢谢谢谢兴奋的大魔猴的关注。他是男的女的？男生，只是长得有些秀气，秀气的小男孩。哎呀，哎呀呀，哎呀，哎呀，牛，小关你牛，还有多长时间？快了。你那个腿搬起来也不好看，太丑了。我没事，一会儿很好的踢，把它踢开练开。明白了吗？我给你买香烟，买什么类型的？你下次再买。针对他淋巴结的吧。我不懂呀。你得问药店。感觉这边的老师都好温柔，谢谢。咱们王老师正在帮一个刚刚敲门的小朋友给他解决一个问题，他刚刚有点旁边来了一个小朋友在这边问了一个问题。谢谢关注，谢谢。咱们这边的老师都是非常温柔的老师。小男孩还可以学舞蹈吗？当然了，咱们直播间正在直播的这个就是小男孩。然后小男孩其实学舞蹈的话是比较吃香一点的，都是练出来的，梗出来的，梗的印儿。呼吸，呼吸，你就呼吸。谢谢关注，谢谢。呼吸，呼吸。谢谢大家的点赞，谢谢雏菊和舞迷。呼吸，呼吸，呼吸，呼吸。现在呢，彩跨来了，那也晚了，咱们马上就要谭校长的直播了，所以说彩跨咱们是看不了喽。大家一会儿在咱们三分钟之后的谭校长的直播间见，好吗？一会儿在咱们的谭校长的直播间见，三分钟之后吧，好吗？刚刚答应我要来的，一定一定一定要来，好吗？我还记得有你脚步，一定要来，一定要来。今天呢，这个王老师的直播就要和大家说再见了，马上是咱们谭校长的直播，三分钟之后咱们再见面，一定一定要和大家不见不散，好吗？拜拜。